我们都有同一个目的，要继承热爱人民、热爱祖国的这颗中国心。这黄埔人一直都在努力。现在的黄埔青年是另外一种青年，就是国家统一。像我父亲这些人来讲呢，他只是希望呢，中国富强，中国独立。黄埔军校确实是培养了太多太多的革命军人，对咱们中国的革命影响太大了。我是不怕谁，回国看我怕谁，精神团结，不怕牺牲，奉献国家，把我们这个黄埔精神发扬光大。黄埔精神的现实意义就是祖国统一，民族崛起，以爱国主义啊为核心的黄埔精神，铸就了黄埔军校的灵魂，也是形成了最鲜明的特征。我期望海峡两岸同胞共同努力，发扬爱国革命的精神，促进祖国早日实现完全统一。